Hello， 大家好，我是何炅。Hello， 大家好，我是王俊凯。嗨，大家好，我是小董董子健。大家好，我是张一山。Hello， 大家好，我是吴磊。我是吴昕。周豪。大家好，我是肖央。我是天爱。我是蒋梦婕。我是陈浩。祝我的好兄弟刘浩然生日快乐！亲爱的浩然弟弟，生日快乐 ！Hello， 20岁的浩然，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你生日快乐！浩然20岁，生日快乐！20岁啦，生日快乐！20岁，生日快乐！祝你20岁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祝浩然同学20岁生日快乐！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ello， 我亲爱的浩然姐姐、宋歌同学，祝你 Happy birthday to you. 浩然20岁了，那么在我心中呢，刘浩然是一个各方面的这个素质标准都特别特别高的一个优质的偶像。从《北京爱情故事》我们认识你，这一眨眼你都20岁了。这些年我们看着你成长，看着你进步，都特别为你高兴，我们大家都很爱你。我正在看《琅琊榜》风起长林的合成片，表现得非常非常好，期待未来有更多的合作。浩然，二爷好好喜欢你啊。二爷在千里之外祝你生日快乐，祝你事业上大展宏图，希望20岁的你飞得更高，飞得更远，坚持自己最初的理想，不要被纷繁复杂的世事给过多的骚扰，努力去干，在外面拍戏注意安全，注意身体，希望你越来越好，继续坚持你的追求，工作越来越好，越来越顺利，当然也要照顾好自己，祝你每天开开心心的，快快乐乐的，然后工作加油，还有更多更好的作品跟我们见面，希望你在以后的日子里开开心心的，快快乐乐，然后不受别人的束缚，变成自己想要变成的人，希望你成为一个有勇气有担当的男子汉，拍更多你喜欢的戏，约会更好的你喜欢的女孩，新的年龄就是新的阶段，希望你在接下来的每一个阶段都能拥有20岁的阳光和朝气，20岁到了另外一个里程碑了，也希望你可以继续加油。20岁真的特别好的年纪，我希望你能够好好拍戏，注意身体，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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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工作顺利，身体健康，天天开心，然后把把吃鸡，大吉大利吧，今晚吃鸡。虽然没法到现场，还是衷心的祝浩然能够在以后的事业里越来越好，永远那么帅，然后那个颜值爆表，个儿不要再长了，就超就行了。希望他能尽早的找到他的如意郎君，不对，找到他的另一半啊，这些都不是重要的，身体最重要啊，这也不重要，最重要的就是找一个女朋友啊，快一点找一个女朋友，加油加油，未来的中国是你的啊，你身边的家人包括我都身体要很好很健康，然后都要互相彼此相爱，永远爱你哦。20岁的浩然继续浩然，20岁的浩然继续浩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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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20岁的浩然继续浩然。Hello， 刘浩然，你好，天秤座男生，我们的生日秀相差3天，祝你生日快乐，也祝你的爸爸妈妈身体健康，永远年轻，永远开开心心，然后再祝你所有的梦想成真。浩然生日快乐，20岁的浩然继续浩然。